乡村兽医修猫修狗的一天。就是最近这个总咳嗽，咳嗽完了之后咳嗽想吐。但是不是很频繁，就是偶尔会来这么一下。叫啥？八戒。猪八戒的八戒，人家是个厉害，我起个八戒这个名字。后面还有只猫呢，叫猴哥。38.3，那也不发烧，也不影响吃喝，精神状态特别好。止咳的，一天吃2次，早一次晚一次，每次吃1/4。药需要给它吃多久？一天吃3到5天就行了。要没效果的话就换别的药，因为他没其他症状，就一个简单的咳。哦，是老打喷嚏。拿出来看看。快点！啊，还要挺贴我。咱们引龙去。哎呀，咋了？有冷似的。哎呀，哪儿的猛？可以准备注意。是喝的正常吗？好臭。我挂2盒。哎，进去了。凉了。体温怎么样？没问题，38度4。那这个身体这毛色呀啥的，那个这个肥胖啥的，这个肯定是没问题。他这屁股是什么情况？应该是看着里面也不是特别红，应该是那个肛门腺的正常分泌。需要给他挤什么？我刚才不是已经弄了吗？你们家狗花4块5，你们家猫花12。等会儿，你稍微等会儿。消毒，绝不能交叉感染，10几年的习惯了。来呀，他等。洗手洗吧。体内的洗过了是吧？洗过了。5块。拉稀拉有点。脱水了。刚开始来的时候粑粑还是粑粑水了。有2天它就拉稀。你养了几天了？现在应该长1周多一点了，现在应该第4天了。咱们测个猫温啊。多少钱25。还能做吗？咱们先做个猫温测试，再量量体温的。哎，我这虽然简单吧，它也是有个流程了，对吧？花多少钱买的10块钱。哎呀，这个东西跟钱有些时候没啥关系。是的。刚好37度，体温呢偏低点。偏低点。也没有猫温0.3。哎，最近给它输液啥的。它这么小，我都有点不敢了。不用扶着。不用，别倒椅上。你看。这个一共35。看看还拉不拉它主不主动去找食。给它喂点奶粉吗？可以，它只要吃可以。好嘞，慢点啊。这狗吧，让大狗咬了这儿。但是专业的是咱们说不懂的，看不出它是它的。怎么没有牙洞？那就奇怪。然后给你们拿点消炎药，你们过来方便吗？不太方便。那就给打个长效的消炎针，这个一针管5天，5天都已经好了。我凌晨没看到灯头完了。他说他儿子想干这样，我说行呀，然后刚好带着做，我说怕不怕啥的说没事，给我带上去，家伙阴血嘎，我还给他打个120。行了，消炎药也不用，还应该拿点药膏啊，这个不用打，这个药好起来好的特别快。行，没事，一共给我30，好嘞，慢点啊。哎呀，好太多了啊，哎，真是哎，咦，这一天呢变得是快一点。好神奇是吧？对呀，还是那喷嚏药管事儿啊。都管事了，应该相互作用。这猫长得真顺。太好了。哎，挺粘人的，是吧？我后来发现，我到小区这儿，我听它慢慢叫，我一找它手里。他那个应该自己能好。这个好就给它分分面，好了。5块，给钱。打针没打针？跟你说不用打了。再打2天呗。哎。那个药都是无导专一，但是针不是来得快吗？来那个116的针。